国际投行瑞银估算，美国对500亿中国商品加税后，大陆 GDP 增速可能降低0.1%。一旦再对2000亿中国商品加税，未来12个月，大陆 GDP 增速可能降低0.3%到0.5%。这还不包括后续效应。中共商务部11号宣称将做出反击。不过去年大陆总共只进口了1300亿美国商品，美国的2000亿清单已超过中共对等报复的极限。但外媒预计，中共可能采取其他不光彩的手段，如刁难在华的美国企业，鼓动反美情绪，限制赴美旅游等。而川普已经警告，如果中共再度报复，美国可能再对3000亿中国商品加税。同时，日本媒体认为，中共有三大软肋 ，GDP 只有美国的2/3，无法承受持久贸易战，金融系统远比美国脆弱。长期破坏国际贸易秩序，导致失道寡助。美国将在8月底之前完成这轮关税的公众咨询。瑞银认为，最快今年9月关税就可能生效，因为美国经济增长势头强劲，美方没有理由软化态度。而北京是否会在压力下重回谈判桌，并做出实质的退让，可能影响2000亿关税最终是否生效。未来的1个多月值得关注。好的，观众朋友，您现在收看的是热点互动节目，欢迎您在节目当中拨打我们的热线电话646-519-2879来参与讨论，或者是给我们发送手机短信。我们今天的话题是美中贸易战升级对中国的百姓是好事还是坏事。今天的两位嘉宾，一位是陈破空先生，一位是谢田教授。那么节目开始，我们先来向破空先生请教一下，就是说据您观察，这2000亿的这个关税第二轮跟第一轮的这个关税内容相比较的话，您观察到有哪些区别吗？这个第一轮呢，500亿针对美国中国商品呢，主要是针对这个高技术的这个机械的电子的这一类的，主要就是针对那个中国制造2025这么一个方案，那么是打击这个警告中共不要搞这个盗窃技术。那么第二轮呢，这个由于中共这个报复了，是想继续占美国的便宜，那这个美国只隔4天打出了第二轮的这个贸易战，但是清单目前是清单，但美国是个民主国家，要经过公听会，他不像中国的领导人一拍脑袋就上了，那不要老百姓的意见，更不要这个甚至连人大政协的意见都不要，那么美国是要经过公听会。他为什么要这公听会2个月到8月底结束呢？因为这2000亿的这个中国商品啊，它涉及的这次不同，就是一个是日用品，再一个就是农产品，比如中国的这个海鲜啊，这个的水果啊，肉类啊，还有这个一些日用品啊，这个各种各样的什么雨伞啊，棒球套啊，各种各样的日用品都有。那么这些日用品呢，本来美国原先提出的是1000亿征收25%，那换成了2000亿征10%。那这按照有些算法上的，美国不是傻了吗？你1000亿征收25%，不是250亿征税吗？你2000亿征收10%才200亿。但美国的考虑是啊，尽可能减少消费者，美国消费者的压力，减少这个涨价的影响，因为日用品可能给美国的这个涨价带来影响。所以说后来川普政府经过权衡，经过一些征集民间的意见和工会的意见哈，最后是把1000亿改成2000亿，一个是这个贸易战的数额增加，但是呢这个比率却降低成10%。这样一方面呢，减少了美国消费者的压力，但另一方面，这个增加这个中共的这个关税啊，是非常重大的意义。这意味着中共这2000亿的商品有可能被替代，因为中共的商品以低价倾销著称，进入拥入他国市场。那么它被增加10%的关税之后，这两千亿的这日用品啊，跟其他国家墨西哥、东南亚国家的产品比，一下就失去了竞争力，就有可能被替代掉，别的商品就可以进来替代美中国的商品。所以这是这个川普的精明之处。那谢教授，这次2000亿的这个关税只征收10%，然后之前的那个是25%，那500亿。那据您分析，这个关税对哪一方的伤害更大一些？我们很难说是对哪一个，就是说就是对这个国家或两国那个整个的关税税收的话，你说这个税收的伤害呢，还是说对这个一般老百姓的承受能力的伤害？对双方的这个百姓的这个伤害。对双方百姓呢，我想这个中国那个美国的第一轮里边，就是说中共就是报复的第一轮里边，它实际上已经面向了美国那些农产品或者农产品、水果各种各样的那些普通民众民生用的产品，这个实际上对中国百姓呢，
就已经有伤害了。就是说对中国那个虽然大豆征收大豆的那个他没有敢推出，但实际上对中国进口美国大豆，中国大豆市场食用油和猪饲料这些也已经开始有冲击了。我想说一点，实际上美国人这个，一个是他刚才柏峰先生也提到，就是说他要有公听的期间，就是允许社会各界各个企业呢民众呢发出声音来对这个加以评估。还有一个美国这个征收的条件呢，就是说他要看哪些是跟中共呢更加就是实施不平衡的那些贸易举措，比方做了很多那些补贴呀、出口退税啊，在哪个行业呢对美国的同类商品呢，就是说类似商品遭受了更大的伤害。就是说实际上美国的这些商品的列出，这些清单，这个清单列出呢，实际上都是通过这个 USTR， 就是这个贸易代表办公室呢进行长期的那个研究调查和那个很准确的做出来的。就是说不像这个中共呢，就基本上就是中共上层就是说一拍脑袋就做出这么一个决定，甚至呢就是把这个政治因素也带入商业。比方说他们觉得好像如果对美国这类产品征收关税，可以打击这个川普的那个中期选举，就打击他的票仓，就是把那种个人的狭隘的报复的这种政治性的因素也卷入到贸易中来。实际上美国人没有那么复杂的心理，他就是说商业就是商业，金钱就是金钱，如果中共在哪些行业领域是实行了不公平的贸易，就是说过多的补贴、过多的退税来支持这种不公平的行为，那川普就要针对那些呢进行征税。那陈先生，我们看到这个中方呢，他马上就根据这个川普政府的这个2000亿关税出炉以后，马上就说要进行必要的反制。但是我们刚才通过短片也已经看到了，这个美中之间的这个贸易差额非常的大，去年的这个中方对美国的出口只有1300亿美元这样的一个数据，但是他这2000亿他怎么能跟呢？他说反制，您分析他是用什么样的方法来反制？首先，中国网民就对这个有一个调侃，说中共是怎么答复？人家说，川普说30亿，中共说我跟；那个川普说500亿，中共又说我跟；川普说2000亿，中共说我跟。人家就问你怎么跟？我跟你死磕。我跟你这个是死磕到底，那就跟什么死磕呢？说这是一个笑话。实际上，中共是你要注意到，美国公布500亿和公布2000亿，中共的舆论完全不一样。美国公布500亿打出来的时候，中共觉得，哎呀，要等到最后一刻看美国改不改变主意，还要推迟那个时差，要美国先打第一枪，中国这个还击不要打第一枪，抱最后的幻想。但是美国打响了这个贸易反击战，500亿打出来，中共的这个媒体是准备了大量的批评文章，对美国进行狂轰滥炸。疯狂的这个攻击美国各个方面啊，什么贸易是世界贸易的破坏者，什么又是规则的破坏者，又是贸易霸凌主义怎么。但是第二轮一出来，只过了4天，美国公布2000亿美元商品清单的时候，中共的媒体是一下低调了很多，软掉了很多。这个据说在这4天之内，中共高层一个密令叫不要针对特朗普本人进行攻击，还有一个密令，然后这个低调了很多，完全不是一个调子。然后就说一些冠冕堂皇的要到世界贸易组织去提告，又说是这个震惊，先说是震惊啊，先是说震惊，震惊就说好像没想到啊，就吓了一跳，震惊就表示自己不安嘛，就表示哎呦来这么快。第二个就说哎呦你怎么说到做到。再一个就是说这个又没想到这个这个2000亿清单涉及6000多种中国商品，说中共震惊就显得没有对策，然后就是说这些话就已经显示底气不足。底气不足的原因就在于原先中共所说的要这个同等数量推等规模的报复就拿不出来了，那么他就可能就像刚才谢天教授也讲到了，就是经济问题政治化，政治问题经济化，搞这个乌龙战术。以前对韩国对台湾就这样，政治问题经济化，韩国要部署萨德导弹，中共就来抵制韩货啊，又是什么限制韩国的商品啊，煽动这个部分民众打砸抢烧啊，对韩国这个企业或者限制这个影视公司的合作，限制韩国明星的表演，叫做政治问题经济化。台湾也是这样，要逼人家蔡英文政府去承认九二共识，逼人家来统一，你要不服不就范，哎呀，就限制大陆客到台湾去旅游，又是个就只对蓝色县市，就国民党执政的县市合作啊，对以外的县市不合作等等。这个是政治问题经济化。那么现在对美国呢，经济问题政治化，他怎么干呢？就说这个你美国我现在没的同等贸易了，就美国进口的中国只有1300亿，而中国进口的美国5000亿，你打吧。
这样打下去之后，这个中共没得跟了，他就跟其他。中共说还有一个表述，什么质量型跟数量型相结合的反击，还有一个表述说我们有的是反击的工具，也就是在这个贸易领域之外去找工具，贸易这个领域之外去开辟战场。那么就这个刚才啊，谢天也提到那个七中选举，就是经济问题政治化，去搞人家的政治，去搞政治，想对川普和共和党支持的农业州制造业去下手，比如说大豆的，这个汽车的这些去下手。那么再一个，他的政治化就是什么？海关用行政手段跟人家慢慢过检美国的商品，你慢慢过检美国商品，你害了中国的进口商啊！你帮人家汽车一个个来过检，那些各种商品一个过检。还有就是说，还有什么手段呢？说是要对美国的这个其他在国际上去搞一些鬼啊，就想去联合国家了搞鬼，反正总之有很多的这个政治手段在里面。所以但是这里面可以说中共尴尬在哪儿了？尴尬就在于他没法反击，不仅是数量上没法反击，还有一个中共对美国商品的依赖是惊人的。除了芯片依赖大家都知道了，现在大豆也依赖非常严重，14亿人就拿了140亿美元进口美国的大豆，就美国大豆65%输到了中国，要是没有美国的大豆，中国那个桌上都没吃的。说中国要转向别的市场，成本更高，像巴西，成本更高，高出20%以上的那个价格。说中共就是跟美国赌气，这次这个美国的贸易战，中共这个报复反价是赌气式的、情绪化的，是那种盲目的。说他是必败无疑，而且川普为什么要打第二波？就是我本来是为了说你供气嘛，你就老实点降低关税，开放市场准入，跟美国进行对等贸易就行了。结果你还想跟美国同等价码，原来就不对等了，你要同等价码，那不是继续占美国的便宜吗？说川普必须就打出这2000亿，如果你再要乱报复，川普必须打出23000亿，就这个道理。嗯，那谢教授，据您了解，这个中国大陆百姓对这场贸易战是一种什么样的态度呢？我们看到其实以前中国跟外国各其他国家都是发生什么纠纷的时候，国家层面的纠纷的时候，好像很容易中国百姓的那个情绪都被煽动起来，就是说各个不管是反日也好，反韩也好，或反英反德，就是说这些情绪会调动起来。这次呢就很难调动起来，就是中共也意识到这种很尴尬的那个局面。我想其实中共实际上我想他就是或早或晚，他一定会投降，缴械投降，认输的。实际上，我们看到，就是说，中共说要求在宣传口径上表示，就是说不要攻击川普，就是说他就不想撕破脸皮。实际上就是给这个为他日后的投降呢埋下伏笔，因为他如果现在开始像以前那样对外国来开始攻击这些首脑的话呢，他就下不来台了。川普呢，实际上也。我觉得他也非常有经验，也非常有这个能力，就是说他也在巧妙的利用。他一方面告诉是中共呢，中共首脑，我跟你还保持很好的关系，但是呢，我要让你破产，我要让你从经济上呢，让你那个完完全全的崩溃。所以这个川普也是一个非常高明的一个 player， 一个那个玩家，你可以说。回到那刚才那个提到问题，就是说那个质和量的那个中国那个质，从质和量上来反击美国的话呢？他这个量上呢，他当然他说他有一个办法，他可以说我们美国要征收2000亿，征收10%，他可以在中国一说，我可以在这另外加700亿，征收20%，他可以把那关税率提高，实际上这样关税水平上还是相等的。但这样的话，他觉得他会发现是很危险的，就是说，因为会承担就是说更大的那个指责。所以从量上，中共实际上是很难，刚才破空也提到了，就是很难有对等的报复，因为它已经到头了。但是中共所谓这个质的那个反击，这个我们记得我们大家要关注，就是中共这个是一个很流氓的一个政权了，它实际上会用那个非贸易、非那个关税的手法。刚才我们提到了有一个，比方说它可以在那个外资的准入、外资那个企业的运作，甚至外汇的那个兑换上面。就是说，或者是那个 component， 就是，外商企业的投资的产品、生产的产品必须采用多少中国的零部件，还有其他关税啊、通关的这些方面来做。但是中国这些做法呢，从质上的所谓质上的那些工具也好，反击的工具，但实际上都是也是很愚蠢。就是说，这个最后只会让美国呢更加愤怒，让那个世人看到这个中共做法呢更加不合理，就是更加那个。更加就是丧失理性，
所以呢，这实际上中共来说，在这个问题上，这个贸易战的问题上，实际上已经是注定就已经输定了。我觉得这个中共现在他这个口径，对外的口径，一会儿这样，一会儿那样，一会儿要以牙还牙，一会儿要说发展民生是件好事，你就看出来他实际上这种不同的错综复杂的两面倒的信号，实际上反映了这个高层内部呢，可能是内斗的强激烈，也可能是他们意见的那个完全的那个不一样不一致。那陈先生，刚才谢田教授也提到了，说这个中共对这场贸易战开始最初的反应是很强硬的，比如说这个要同等报复，是奉陪到底，什么以牙还牙。那如果这场贸易战要是硬碰硬这样碰下去的话，打下去的话，那对这个中国的百姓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对中国老百姓，现在明白的人其实都明白，我们在微信圈呢，在互联网上，在微博上看到这个一些明白的老百姓说，如果他们明白一个道理，说如果说美国这个贸易反击战中方妥协让步的话，那么对中国老百姓是有好处的，就中国老百姓可以享受价廉物美的，比如中方降低了关税，降低了市场准入，开放市场，那中国老百姓可以享受了更多的价廉物美的外国商品，美国商品，对消费者直接是减轻负担，这是清醒老百姓能看到这一点。但不清醒的老百姓是更多起哄，被煽动之后不知道怎么回事，就是被人骗了还帮助人数钱，被中共骗了还在帮助中共数钱，他们就以为美国增加了关税，这个中国不报复的话，中国的商品贵了，中国的产业就不行了，老百姓遭殃了，他完全想错了。现在中共的这个关键是中共你报不报复，因为中共的报复像川普讲的你是不合理的，因为川普是要你实现，川普之所以采取措施是要求世界谈判破裂了，谈判要求你降低关税，开放市场准入，不要再盗窃知识产权，但是你不听，谈不下去。好，川普就采取措施，采取这个征收关税的措施要求你做到，你不做你还想耍，这个里面算都算出来一个账，中国跟美国的这个关税比例啊，这个一般商品是中国美国征收中国的商品的一般商品的关税啊3.3%平均，中国征收美国是9%，相差近3倍。那么农产品呢，美国征收中国商品的这个税是4.4%，而中国征收美国商品的这个农产品的税啊是15.6%，相差近4倍。另外呢，汽车，中国征收这个汽车，中国美国征收中国的汽车，比如电动汽车啊，是2.5%的关税，而中国征收美国汽车是25%的关税，相差10倍。那么现在美国说加关税就是逼你降低关税，跟美国一样，结果你也跟美国一起来加25%，那加了什么呢？比如汽车，这美国收你25%，再加2.5%是27.5%，但中国25%再加20%，成了50%。还有这个农产品高到40%，一般商品加到36%了。但是负担到哪去了？负担就到了中国消费者头上，中国老百姓的头上，中国人民头上，最终是中国人民在买单。因为这些税加了，你中国人民要享受外国产品，你就得更贵的价格。也就是说，这个是不是美国的贸易反击战造成，在中共的非理性的情绪化的报复手段所造成的。反过来，如果中共不搞这些报复，中共就说你这样了，第一我不加税，我本来已经给你搞税高了，我就理解你这个做法，我就不动。再一个就中共说我们谈一谈，那我们就对等降低，那皆大欢喜，两边老百姓得到好处。所以现在真正老百姓清醒了的话，就知道我原来说过，中国人民的利益这次跟美国利益完全一致，只有中国共产党的这个既得利益集团跟美国利益是矛盾，而且跟中国人民的利益根本利益也冲突。所以说中国人应该是有越来越多人明白这个道理，这是一个互联网时代，所以这些消息会这个传得很广。我想中共在这个打贸易战真打下去啊，他在名义上在这个道理上是打不下去，只要中国人民知道真相，中共就败了，就跟那个淝水大战一样，喊一声这个秦军败了就互相踩他，这个现在中共就这样，只要老百姓喊一声中共败了，那这个中共就兵败如山倒，因为民心民意不在他那边，只要清醒了民心民意将支持美国，觉得美国就应该这么做。好的，谢田教授，刚才这个陈先生谈到了这个，如果是硬碰硬打下去是这样的一种结果，那有没有可能中共会软化呢？因为我们看到他这个现在媒体的这个宣传，从最初的这种强硬，现在逐渐变得比较软化。我们的观点看来，那如果是这样软化下来的话，对老百姓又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呢？
刚才破空也提到了，如果软化的话呢，就是中国降低这些关税壁垒，也降低了一些非关税壁垒，就是正常的去做，不限制美国产品的成进口的话，现在中国限制美国产品，他就是这样说，他说我只想买你的高科技产品，其他人也不想买，就是他，所以中国老百姓是发现，就是说，美国的产品那么多那么便宜，这但是到中国卖的那么贵，所以他才要有那么多代购啊，出来抢购啊，血拼的这些事情发生。那如果是真正开放的话呢，对美国政府呢，如果会一定要求看到说中共做出一种结构上的改变，结构性的改变。我以前也提到过，要中国贸易出现结构性的转变，就是说要排除去除掉，就是国有企业、国营企业对这个贸易的那个限制和控制。那这意味着实际上呢，就意味着中共政权呢失去了对这个经济的掌控。很多人会问到说，中国为什么一定要非要对这个美国产品弄那么高的关税呢？他为什么就是要限制美国进口，一劲儿在鼓励中国的出口呢？对吧？赚那么多那个出口的顺差呢？实际上这就涉及到，就是说刚才霍根提到，就是说这个利益呢不在这个中国，利益呢就是归都跑到了，就是贸易顺差、贸易出口的利益呢，都被中共政府给当局给拿到了。他们通过这个积累的几万亿美元的那个贸易顺差，你知道。而川普现在做的呢，一个是呢，就是说，就实际上就在讲要中共呢，把你这些通过不正当手段从这个中国那个出口上赚到的钱呢，把你吐出来，就或者让你说以后呢，你没有这个办法能继续。就是说能够拿到那么多钱，并且全部都是硬通货，外汇各种各样的外汇储备硬通货，这个正好是中共用来就是说维持他统治的一个经济的命脉，一个这是给他输血，就是说我们说给中共输血就是这样，这就是他能够维持他的统治，不管他是用来维稳也好，或者宣传也好，大外宣也好，或者对内镇压也好，就是用的这笔钱，并且他在国内可以发行那么多钞票。造成通货膨胀，造成这个中国老百姓的一个在那个住房啊、医疗、教育上负担越来越重，也是因为他用这个赚来的外汇美元呢作为基础来发行了这么多钞票，发行了这么多人民币。而如果没有这个外汇储备这个基础，没有这个巨额的顺差，中共的那个经济上，它从这个货币发行上它就没有支撑，中国的金融泡沫就会破灭，也会带动房地产市场泡沫的破灭。就是说，这些都是中共不愿意见到的。中国老百姓当然愿意见到，就是说廉价的美国产品，见到房市破灭，能够买得起房子。但是这样的话呢，就是中共自己，他中共的那个财富就没有了。所以中共现在呢，他可能不得不，我想说他最后还要投降，还要缴械投降，就在于，但是他可能尽量的拖延，让他自己就是说丧失这个财富的这个过程呢，变得尽量慢一点。让他就是说财富损失的不那么快，让他就是说能够继续用这个还剩下的一点这个财富呢，可以维持他在经济上的统治和政治上的统治。好的，我们现在来接听两位观众朋友的电话，一位是加拿大的张先生，张先生您好，您有一分钟时间。这个重要观点啊，我说贸易摩擦、贸易大战绝非所谓贸易问题，是吧？我们现在可以看到了，世界进入一个最重要的啊历史时期，那就是什么呢？因为西方呢开始了对中共的这个政治和公开入侵的打反击，从去年以来啊，这仅仅是个开端，是吧？这种呢，就是现在西方呢是已经非常的苏醒、警醒和觉醒，是非常可惜的。但刚开始呢被打疼了，但是呢由于呢邻里头脑麻痹麻木就不觉得，后来觉得的话又怎么样呢？又要清空内光一个中国做生意啊，对吧？现在这个他们太猖獗、太猖狂了，无所不在影响，所以他就叫乌克人。对非常，但是呢现在缺乏这个感性，太缺乏理性，没有认识到这个水里造成热火还在产生威胁，现在完全是呢泛红一边，你中国我尊重你，对吧？充满了现在中共的势力在整个这个西方，对吧？第二种呢就没有联合，因为联合起来中国那么的暴虐，那么的奸猾，奸诈狡猾，尤其奸诈狡猾，他没有看到这一点，对吧？好的，了解您的意思。另外，我们再接听一位加拿大的加州的何先生。何先生您好，您也有一分钟的时间。大家好，这个美国搞500亿的时候啊，这个中共呢是低估了美国的这个实力，他低估了，他以为美国川普只是说说而已。可是到了2000亿的时候呢，中共就哑巴了，因为现在这个真正2000亿如果执行下去，对美国影响不是太大，美国的最多是物价会上涨一点，但
等到他找到了替代品以后呢，这个物价的上涨又慢慢恢复下去了。中国那边会出现大批的这个出口企业倒闭潮、失业潮、银行贷款违约潮和外资撤资潮，股灾也会马上就会来。对。从这方面来讲呢，中共的压力很大，他现在没有时间了。中共最近提出来要号召全国人民跟党跟政府站在一起，共同度过难关，要大家设小家顾大家，勒紧裤带。你看，可以想象得到他的难处有多大。谢谢。好的，非常感谢两位张先生。陈先生，我不知道您对观众朋友的这个有没有？对，我回答一下，刚才加拿大张先生讲得很对，这是个历史性的时刻，这只是一个开端，这不是一个结束。就中美这个贸易段，就说现在打到了关键处。原来如果中美只在人权上交锋的话，那中共就给你这个打这个太极招数啊，这个完全这个无动于衷。那么这个军事上对垒，现在由于核武器啊，恐怖平衡也不可能军事开战。那么现在是经济领域开战，那是打到了中共的软肋和痛处。那么另外呢，这个刚才何先生也讲得很对，因为一旦这个贸易战打下去，其实我们看到两点，美国进口商品这个日用品是可以替代的。我刚才说了，中国的商品消失或者是失去竞争力，别的商品会进来。那墨西哥这个东南亚国家都会得到好处，这些市场容易被替代。但是中国要找替代，中国商品要找到替代市场可不容易。美国市场是中国最大的市场，5000亿销到了美国。如果说美国市场失去了，你到哪去找这么个大市场？你到哪都找不着。你别全世界你去找的市场都远小于这个市场，市场规模小。说中共找不到替代市场，美国却可以找到替代商品，就凭这一点，中共是绝对打不赢的。这就是中共为什么人家提出2000亿的时候，中共一个说震惊，再一个就是突然低调了，软掉了。为什么软掉？它是为了下一步让步，做一个铺垫，做一个下台阶，就是留一个后手。的确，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有这样的一个消息说，美中双方现在都传出要谈判的这样一种这个呼声，有这样的一种意思。那您分析是哪一方这个谈判的这个诚意更大一些呢？谈判呢，要说到底，美国永远是有诚意的。美国是本来是川普说不谈判，也给去年给了你百日谈判，今年又给了3轮谈判。但是谈判这个事情，美国和西方都要小心。基本上对中共来说，谈判中共就要赢，真打中共就要输。因为中共这个政权它是完全没有道德底线的，他通过谈判打他拖延战术，原来就跟国共内战，它是叫做边谈边打，最后一边谈判重庆谈判，一边夺取这个国军的城池，事事都做。那么现在对付美国，小布什总统、奥巴马总统，他都是用谈判的打，谈判他就两套，一个就是我给你个一次性购买安抚你，第二个我呢就给你来一个。许诺我某年某月开放什么市场，结果到时候不兑现，拖延战术。说一谈中共占上风的可能性大，但是一打中共就傻了。所以遇到川普总统，他也发现，哎呦，怎么川普总统不一样呢？既不像小布什，也不像奥巴马要来真格了。你这川普说过不要谈，我们谈了十几年了，没什么好谈的。所以说在谈判上来讲呢，是美国要非常的谨慎，但中共现在要求谈。但中共如果再一次求谈判的话，他就必须体现诚意了。他如果再像去年的百日计划那样耍花招，想来个一次性购买，今年的3轮谈判又以为美国不敢真打贸易战，还以为能够侥幸过关。如果他再这么以为，还想跟美国谈去这个拖时间，我想这个美国是如箭在弦。你想2000亿8月底开始实施，你现在大家都知道只有6-7周的时间。6-7周的时间，中共要部署反击是很不容易的。那中国呢就想谈判，那谈判时间只有六七周了，这就是一个城下之盟。就中共要谈判，现在是中共要求谈判，而不是美国。所以如果中共要求谈判，他就必须拿出诚意来，否则的话，美国这个就按部就班，谈归谈，谈不拢，反正9月1号开始生效，2000亿开打，然后之后甚至还有3000亿开打。所以这就看这次看的中共的诚意，而不是美国。美国是永远有诚意的，美国诚意就在于要你遵守规则，公平贸易，对等贸易。合理的贸易，美国不想占你便宜，不是我要高关税你低关税，不是美国就你跟我关税差不多就行了，甚至美国还没有说你跟我一模一样，要你降低开放市场准入或者怎么怎么样，不要再盗窃知识产权，美国就要做了这一点，非常的合情合理，没有什么额外的要求。对。那谢教授，我们看到这个就是在我们这个节目开始的之前几个小时，世界贸易组织刚刚结束了一场会议，这个会议中共去那里哭委屈，说他自己是受害者什么的，然后他指责美国的这个贸易政策什么不公平啊等等。但是世界贸易组织认定中国是这个市场封闭的国家，如果是这样的话，并且要求这个重新审视中国的这个WTO 成员的身份，如果是这样的话，
在您看来，这个中国的这个世贸组织会员的身份有没有可能被踢出去？踢出去，可能很多人也问这个问题：为什么这些其他国家，美国、日本、欧洲不把中共从这个世贸组织踢出去呢？啊，这个还真踢不出去，因为这个世贸组织设定的时候是这样的，就是说，首先呢，你加有一批会员呢，从原来的那个 GATT， 你的关贸总协定变成了世贸组织，就是在所有的会员都同意的话呢，可以接受新的会员。就是中国就是这样，2001年慢慢被接受了。但这个世贸组织本身呢，它没有一个把这个会员给开除的这个条款，就是你们没有办法，一旦进来了，基本上就永远就待在里边了，你没办法。你可以，他说你可以通过里边的机制来协调，来惩戒，来这个来就解除这个争议，但是你没办法开除。有一点呢，就是说可以，就是说一个成员，任何一个成员呢，可以自己这个申请从里边撤出来，就是你如果觉得。你不满意的话呢，你可以自己撤，但别人是不能把你开除的。中共大概也知道这一点，我想美国当然也知道这一点，所以呢，现在就是说，美国和其他国家现在要求来重新审视中国这个，这是可以的，因为中国就是当年有一个15年的宽限期，他说我先以发展中国家进入，然后呢，慢慢的达到标准，现在看来没有达到标准。那么就是说，那这些国家就可以要求，就是说你当时那个身份和现在的身份到底是什么样的？你是不是市场经济国家？你是不是做到了你的一些许诺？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办法，但是开除是没有办法。但是呢，另外一个可能啊，但是谢教授，我从您的这个阅读您的文章，我发现您提到一个这么样的一个观点，就是说如果世贸组织解决不了这个中共的这个就是。违反世贸规则的这样的一个问题，有可能会促进一个经济北约。我不知道这经济北约是什么样的一个概念。另外，如果这个经济北约成型的话，会对中国有什么样的影响？那会非常大的影响。首先，这个世贸组织呢，就是美国呢，它不可能把中共踢出去，很遗憾的，对吧？但是美国可以撤出来。如果一旦美国觉得，当然，这川普政府现在说他现在还不会撤出来，他要看这个世贸能不能继续发挥作用。如果真的不能发挥作用的话呢，美国可能撤出来。美国如果撤出来，欧盟和日本也跟进的话呢，这个中共即使他赖在里边不走，这个世贸组织也没什么意义了。就是说，当然这个是一个极端的情况，我不太可能。但是我认为呢，就是说，如果这个中美贸易之战如果继续下去，继续升级的话，有一个可能就是说中共可能会投降，就是说中国老百姓会得到一些便宜廉价的美国产品。但如果中共呢，就是在狗急跳墙的时候呢，他比方说他拉这个14亿中国人为垫背，就是来绑架了中国人，就宁肯就是说经济上倒退40年，回到78年改革开放之前的状况，就是闭关锁国的话呢，那怎么办？就是说这样的话呢，我认为这个对西方社会对美国呢，可能有另外一个办法，就是第一呢，就是说这个 WTO 也解决不了中共的问题了。他可能就会促成另外一个呢，就是我刚才你提到那个经济北约，又是川普在这个 G7 这个会议上提出来这个零关税、零障碍、零准入，就是完全开放。那就是说，至少是在这些北约国家，就是说经合组织这些国家，这些西方发达国家之间呢，它可以形成一种就是类似经济上的北约，就是说在这些国家之间呢。它可以就是完全没有关税，货物商品自由流通，甚至投资都自由流通，这个是完全有可能的。实际上当年就是7、8年前吧，就是当时人们在谈到这个 TTIP， 就是跨大西洋的投资贸易协定的时候，有人就提出呢，很多人提出这就是一个经济上的北约。因为这个正是当然我们北约，我们当然知道它是个军事同盟，是为了对抗这个苏联共产主义的。那现在实际上为了对抗这个中国的共产主义的话呢，实际上一个经济上的北约可能也是可能的。因为中共我们也看到，中共在一直在试图拉拢欧盟，跟美国站在一起，试图拉拢欧盟来反对美国。但是欧盟现在还没有那么糊涂到那个程度，他怎么立即予以拒绝，对吧？但是呢，如果就是说，欧盟和美国之间形成了一个经济上的北约，在这个商品、服务甚至资金，当然货币还不太可能，就是这些互相流动没有任何关税的话，那这是一个8亿人的巨大的市场。比如中共想离间欧盟和美国，就是说想各个突破呢都没有可能，并且日本也可能加入的话呢，那中国呢实际上面临的呢就是一个完全对它的封闭的
就是一个国际发达国家的市场。那个时候中国呢，就是或者呢，就是你跟认同这个西方那个正常的贸易是规则来加入国际社会，要不然的话呢，你就永远就回到这个七八年以前的状态了。所以这个可能性我觉得是有的。好的，陈先生，我还想听听您的这个观点，就是说世贸组织，因为我们知道它没有这个惩罚机制，那刚才谢田教授也提到了这个不可能把这个中共给踢出这个成员啊 WTO 组织，那怎么样能解决中共的这个不公平贸易政策问题？这个世贸组织这个事情啊，现在有两个一些非常有趣的一个事情，一个就是说把中共如果能提出世界贸易组织，那就是皆大欢喜，大家都亲近了，但是踢不出去，其实美国已经流露出想这个脱离世界贸易组织，就美国退出世界贸易组织。美国一旦退出，这个组织基本上就没有生命力了。那么，另外，中共之所以有趣的，这里面有个反讽：中共一直是这个人家别的国家提告中共在世界贸易组织提告最多，而中共败诉最多。中共已经是私多不愁，再多不愁，私多不痒，不在乎。那么前段时间，美国、日本、欧盟提出知识产权问题向世界贸易这个提出投诉的时候，中共还说表示遗憾，说完全可以通过双边协商解决。好了，这次他主动提出要去世界贸易组织提告美国，终于想起世界贸易组织了。而中共恰恰是这个组织里面的最大的破坏者，最不遵守规则者。说这次提出之后反而踢了墙，他怎么呢？就在这两天召开世界贸易组织会议，就是两年一次评估这个中国这个政策。结果中共在这想去诉美国的时候，结果美国提出世界贸易组织应该重审中国世界贸易组织成员国地位，结果欧盟和日本完全赞同，站在一边对付中共，说中共拉别的国家来对付美国没有成功，在世界贸易组织现在马上孤立。这个环球时报就还假装酸溜溜的说啊，西方是有资本主义心态，他们站在一起不奇怪什么什么的啊，这个这形成反华阵营如何如何，所以这个完全是这个自说自话。所以这个世界贸易组织啊，虽然限制不了中共，但是中共这一次面对美国这种就说是要反过来质疑他，一方面美国是有那个叫双边谈判，这个就是已经是脱游离于世贸组织之外，另一方面世贸组织就提出一点你的地位问题，尤其是市场经济地位，因为三大经济体美国、欧盟、日本一直不承认中国的市场经济地位，这就使中共的这个在世贸组织的这个资格本身就是不具有合法性。另外有这样的一种观点，就是说川普这次发起的这个贸易关税制裁中共是在一定意义上说是推动中国的这个改革发展，我不知道您对这种观点是怎么一种看法？如果倒这个倒逼改革，如果中共呢这个顺应潮流，知道这个大势是倒逼改革，中共最近也散布了一些舆论，说这个但他是阿 Q 精神散布的，他说一个就说啊，我们要扩大开放，扩大市场，说我们本来就要开放，本来就要市场，不是因为给要安慰特朗普，不是因为这个中美贸易战才这样，这是一个。阿 Q 精神的说法，其实就是因为贸易战，就是因为这个川普的压力，还有这个他还有一些说法说，不如顺势扩大市场。中国对于对付美国的一个方法是顺势扩大市场，其实就是投降的意思。还有一个，前段时间说这个中国可能会报复美国在中国的企业，但是呢，昨天这个王岐山出来会见美国企业的这些总裁哈，就是已经暗示了不会去报复。反过来，中国媒体宣称，要拉拢美国企业去对付特朗普政府。这实际上是对美国投降，你拉拢美国企业不就是对美国有好处吗？你就是要对美国企业扩大开放投资嘛。你扩大开放投资之后，你最终来说你是就是在贸易战中服软，但它都描述成另外一个样子，所以这个也是中共的一个心理战吧。它是正话反说哈。对，反话正说。对，另外就是说你提到这个王岐山呢，就是王岐山现在呢这几天的影子呢就开始上升，王沪宁是在下降，那么就说明中共内部由于贸易战，由于路线斗争，外交上贸易上都有极左跟那个这个右的这个斗争，有可能的中共内部的权力斗争会看出下一段贸易战的这个走向。好的，非常感谢两位嘉宾的精彩分析。